怎么？咱妈没见，我早上起来我都没见。你说俺这家，哎，天天我要是不扫了都没人扫，哎，我都没说叫俺姐搁这，叫俺姐家去扫地了，俺妈都说这不家扫。哎呀，你说俺姐那坏脾气都是俺妈惯出来。你说你搁家叫人叨叨往这怕啥？你既然回来嘛，凑人天在家里头。脏死啊！大嫂，哎，那你老热呀，这天。啊，你是给这扫不是扫啥？你不扫咋脏死啊？大姐，搁家？没有搁家，整天整天也没有寻我事，哎，也不理我呀。早上拉早都出去，也不知道去弄啥去。那他搁家都不着弄火亮扫帚，哎，一扫。哎呀，俺搁家啥都不爱，火亮扫帚。怎么？咱妈没见，我早上起来我都没见。也出去。不知俩一溜没有。俺闺女搁这你们看，俺跟着俺闺女，俺闺女跟着俺脸那标着本你们看，全都都。那回来把大热死啊！今上我昨天去买的呢，鸡腿，今上咱炒鸡腿吧。俺们不搁家炒鸡挺好吃着啊。俺们不是搁家吃。管他们，他回来了他吃，他不回来了的那俺都是，一人都到后才回来。我看见他大姐，我都不想跟他坐一腿吃饭。那就没搁家，回来了。回来了。我买的鸡腿搁冰箱里冻着。哎呀，那这我都赶紧拿出来化，咱要炒了都拿出来化。都是嘛。买这些。我哪想到也这些人，管他们回来不回来，机上都早知。俺叫我泡到这。我们就看，块大上，很大的鸡腿，便宜，9钱一斤。9块7块。所以你那个吧，你去5楼把饺子，5楼空调开着，可凉快，你去5楼去吧。叫我泡上，你先去吧啊。哎呀，真热，出去转这一圈，哎呀，这老大家不买这些菜转，这不菜便宜了，老天爷，催啥妹妹都晾到这远了，你都给我这都好试试搁去，这不都是电穿，真操人呀！这我的花生扔到这，你都不起那毛来哇，拔开。老大爷，找啥看？不是这爷爷我去买的这嘛，我买的这，我想说今上咱做炒鸡吃吧。哎呀，叫先今上先不吃，先搁晾着吧。你姐又没有搁家，等你姐回来咱再炒着吃。咋这先不吃？你说他不搁家，谁就不叫他搁家呀，我跟你说，今上吃的面条也中，都得吃这了。等你姐回来了，咱再炒着吃着不中。你说俺姐不搁家，咱都不吃啊。我也没有说别吃，咱今上先吃的面条中不中？我说等你姐回来再炒着一家早上吃着不多带劲。人都是等着你。没你真是这天没是俺姐出去转啥都等着俺姐姐。都是等着你姐不搁家了，你才去买着早着吃的。你说，你姐搁家咋不早着吃的？我知道她今天都出去，你提啥？你看。先不早，我跟你说先不走，除了先吃面条。你说伶俐不伶俐在？我昨天买这，我也不知道她今天出去是不是？我也不是趁她不搁家我去买这枣。不早倒不走。哎呀，真是，还是我来凉快，哎，二妞，哎妈，你这线几天没出去？这西红柿这都烂了哦，你看都长。那都是天数多了没这样。看我刚才吃一个有虫。你不看都吃了。我虫哭了。那个呀，我来呀，没谁来呀，我来想着说，俺大嫂说，俺说叫我搁这吃饭，俺说让给我造鸡腿，给我那鸡腿给造。呀，那可是中美的，那买那鸡都是叫吃的。倒是那，我想着俺没，然后说给鸡炒吃了，那我说哎，怪美的。中美的，那就和你大嫂家造吧。让我给你造着呀。哎，大嫂，你咋跟着呀？那么早饭？让不走。
吃，你又不容咱俩出去吃。咋了，大嫂？这还不走啊？咱妈不叫走吗？呀，咋不叫你造？去吧，没了就不造是叫吃了，赶紧去吧，去造去吧，去吧，赶紧去造吧。咋个又叫去造啊？你不是说那不叫造，等俺大姐回来，咱造着吃。俺大姐不搁家，咱不能吃。咋的，大嫂？咋妈不叫咱吃啊？俺非得叫等大姐回来了才造那，才给那鸡造着吃。咱妈让这样造多，让不叫造，让等咱大姐回来再叫造。妈，你是咋着？咱不吃，搁到那给我大姐留着嘛，那管他，等着留着吃吧，管留着，等她回来一块吃噻。成吗？哎呀，那你那留啥了？咋着不叫造着吃老大家？去吧，去造去吧。呀，啥时候不让你造着吃了？保恁多活了，去造去吧，去吧。